亲节快乐！感恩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大声一点，亲节快乐！要不要讲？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那你等一下再来，先去玩。没关系，看镜头，开始。哎呦！那你这样。感恩妈妈母亲节快乐！母亲节快乐！也可以，因为刚刚那个姐姐已经讲妈妈了。好。母亲节快乐！好，感恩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妈妈母亲节快乐！三。开始。开始。妈妈，母亲节快乐！晚上可以睡觉吗？感恩妈妈母亲节快乐！对，再次。还要到什么时候？妈妈，我爱你。妈妈感恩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好了，好了。妈妈感恩母亲节快乐。妈妈感恩母亲节快乐。妈妈感恩祝你们母亲节快乐，爱你哦。要重来了，开始。为什么一直要重来？好，重新最后一次，预备起，
看这边。改怒母亲节快乐。妈妈。妈妈母亲节快乐。爸爸。什么？我爱你。什么？我爱你。